中国人民志愿军出国作战74周年纪念日，这么重要的日子是不是得说点什么？说点什么？每年志愿军出国作战纪念日、抗美援朝胜利纪念日，我都会做一个系列的文章。赶上今天这个日子，我姑且做一期节目，说点心里想说的话。1950年6月25号，朝鲜内战爆发，美国政府从全球战略和冷战思维出发，武装干涉朝鲜，派第七舰队入侵我台湾海峡。我前两天做节目专门讲了一件事儿，就是今天美国航空母舰往那一靠，然后就威胁我解放军的时代一去不复返了。但是那个时候不行啊，1950年，美军不顾中国政府一再警告，悍然越过三八线，飞机轰炸我东北。在这个紧急关头，金日成、朴宪勇联名给毛主席写信，我们不得不请求您给予我们以特别的援助，即在敌人进攻三八线以北地区的情况下，急盼中国人民解放军直接出动援助我军作战。电报，毛主席主持召开中央政治局扩大会议，讨论出兵朝鲜问题。见很多人都沉默啊，刚刚全国解放，国家太穷，打了这么多年，国家一点底子没有，有点钱都叫老蒋拿跑了。毛主席语重心长，如果我们对朝鲜问题置之不理，美国必然得寸进尺，走日本侵略中国的老路，甚至比日本人搞得还凶。美国人他要把三把尖刀插在中国身上，从朝鲜一把刀插在我们的头上，从台湾一把刀插在我们的腰上，从越南一把刀插在中国的脚下，那时候我们就被动了。所以啊，打得一拳开，免得百拳来。政治局扩大会议啊，充分讨论，权衡利弊，在民主集中的基础上形成共识，做出了抗美援朝、保家卫国的重大战略决策。彭德怀说，这个决心不容易定下，这不仅要有非凡的胆略和魄力，最主要的是具有对复杂事物的卓越的洞察力和判断力。今天我最想说的一句话是，历史证明了毛主席的英明正确，是毛主席做出了英明决策，是毛主席说服了他的战友们，这个决心确实下定不容易。1950年10月8号，毛泽东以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委员会主席的名义签署了组成中国人民志愿军的命令。1950年10月19号，中国人民志愿军在彭德怀司令员兼政治委员率领下，雄赳赳气昂昂跨过鸭绿江，进入朝鲜战场。毛岸英是毛泽东的儿子，这是他赴朝前的最后一张照片。1950年11月25日上午，正在志愿军司令部接手岗位的毛岸英在美军的空袭下壮烈牺牲，年仅28岁，入朝作战仅仅37天。牺牲时候的毛岸英没有任何特殊身份，没有获得任何荣誉称号，也没有任何奖章，但是毛岸英烈士和成千上万的把生命留在朝鲜的志愿军战士一样，以身许国，永垂青史。我曾经和毛小青，就毛主席的侄女，一起到朝鲜战场上凭吊志愿军烈士墓，一起去的还有一个奶奶，那个奶奶在朝鲜战场上当年是卫生员，就是电影《英雄儿女》中王芳的原型。关于这场抗美援朝战争有很多很多话要说，但是这个时候我想请大家听一段著名作家导演刘亦然作词的写志愿军的歌曲。每当听到这首歌曲，我总是激动不已，被一种伟大的高尚的情感激动，让我们沉浸在这个旋律当中。我跟你们说一组数字吧，这组数字记录着那场伟大的胜利。1950年10月25日出国作战的第一次战役，粉碎了联合国军要赶节前占领全朝鲜的计划。到1951年6月10日，志愿军连续发起5次大规模战役，5战5捷。抗美援朝战争中重要的战役战斗有134起，平均每周有一次。志愿军共歼敌71万余人，涌现出了近6000个功臣集体和30多万名英雄功臣，197653烈士用生命写就了一部英雄的史诗。感谢毛主席的英明决策，感谢彭老总的高明指挥，感谢志愿军战士舍生忘死。
打得一拳开，免得百拳来。在近代史上，中国的军队第一次出国作战，把不可一世的联合国军摁在地上摩擦，美国人不得不接受停战的协定，一战定乾坤。让我们永远感谢伟大的中国人民志愿军，感谢您收看。